这个纪录片《看见台湾》这种鸟瞰式的拍摄手法在国内引起了注意。而其实呢，有一位旅美的柬埔寨青年，他也想到了使用无人飞机带着镜头飞上天空，而且呢是用相当低的成本拍出类似的效果。 这个肤色黝黑的年轻人可不是什么遥控飞机的玩家，更不是销售科技产品的业务员，而是最近在柬埔寨兴起的个人摄影工作室导演。当遥控飞机穿越展示空间，或是飞过工厂，镜头中收录的声音原本是这么嘈杂难听，但如果换上轻柔的音乐，就有完全不同的效果。 旅居美国的龙奇安回到柬埔寨的故乡，打算拍摄老家，从传统迈向现代化的脚步。他使用了和齐柏林看见台湾十分类似的鸟瞰式拍摄手法。不过，看见台湾的拍摄过程中，光是摄影机就号称花费新台币3000万，更别提出动直升机的高昂成本。因此，龙奇安就以无人飞机带着摄影镜头飞上天空来进行拍摄。 It's allowed us to get interesting shots that you would otherwise not be able to. It's just cheap enough now to do it, so it's brought our production value up. 像这种遥控飞机，以往多半用在军事方面，造价动辄新台币好几十万，甚至100多万。但现在不仅价格低到3、4万或10几万就搞定，科技的进步也让遥控飞机更稳定，拍出来的画面更好看。 当然，用遥控飞机有它的难处，除了电池容量有限，一趟最多飞个10几分钟，方向的控制也是一门大学问。You can't tell which way you're oriented, and that's one of the tough things. You think you're flying back towards yourself, and actually you're flying away. 除了协助当地外商拍摄一些宣传影片，以后像是外国游客到柬埔寨必看的吴哥窟，原本不可能拍到的角度，用了遥控飞机就可以这样欣赏世界级的古迹。记者徐家人报道。